好，我是老鸭。今天呢，我们要来情景助眠，然后主题就是在你的脸上画一幅画。然后这期的内容呢，就包括一大部分的轻语，然后模拟纸张的揉搓，绘画工具的触发，再加上一些模拟笔绘的声音等等。因为我听很多小粉丝说比较喜欢我的轻语系列，所以这期视频我的讲话也会比较多。然后如果不喜欢听我讲话，就是可以拉到后半部分，那里的讲话声音会比较少。然后现在我们就开始吧。绘画之前呢，我们要来先介绍一下今天的工具。这是我的文具盒，然后我们首先的就是一支铅笔，我比较习惯用自动铅，因为它的笔尖超级细，然后画出来的线条也是比较干净利落的，就不会把画弄得非常脏。但是它不是很好的一点就是它用橡皮擦擦掉的时候不是很好擦。然后就是橡皮，就是很普通的那种黑橡皮。我老是感觉那种黑色的橡皮会比其他颜色的橡皮擦的干净一点，不知道为什么，所以我每次买橡皮都是买黑色的，心理作用吧。然后就是一支勾线笔，我们用的是樱花的08号，它的笔尖会比较细。然后呢，再加上一支勾粗边的听雨轩的勾线笔，它其实是两头都有的，但是如果要勾细线的话，我觉得用樱花的会比较好。然后听雨轩的它的笔头粗细就是刚刚好的那种，所以我觉得这两支勾线笔的搭配就是非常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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好。然后最后一位就是我们的马克笔。好的，然后我们现在就要开始画画了。先把这张纸给铺平，它的褶皱还是比较多的。我们先用铅笔把草稿给它勾下来，确定一下它的大小。然后呢，再开始画线稿了。然后有错
厚的地方再给它擦掉。好，然后呢，我们就要开始勾细线，用勾线笔把它的轮廓给勾出来。就是勾线这一步要细心一点，不然超级容易勾错。然后呢，我们再把最开始画的线稿给它擦掉，只留下勾线笔的部分。这一步也是要轻轻的，因为纸张非常容易在这个时候被擦烂、擦肿，都会的。好了，我们现在就要勾完细线，就要勾粗线，就是把粗边给它勾了。我们就沿着外轮廓，只勾外轮廓的粗线，这样会让这幅画看起来更加的立体。这个笔它是不会很容易晕开的，可以放心的勾。然后我们的画已经完成一半了，最后一步就是要来涂颜色。涂颜色呢，它的工程是比较大的，所以呢，我就选择了这个120号色的马克笔。涂颜色的话，我是比较习惯先涂脸，所以我们就是先用最浅号的肤色120号来涂一下脸的颜色。涂头的这一边上色就会很均匀很快，非常适合画这种大面积的颜色。脸呢也不会非常容易被晕开。然后呢，我们再来加一层阴影。阴影的话，我就是选择了27号和25号。25号它是一个比较深的肤色，所以用来加深脸颊还有鼻头、眼睛下面都是非常不错的，加上脖子的阴影都是可以用它来涂的。27号它的
27号它的范围我们就要小一点，所以我们也是用粗头来开始勾。因为25号的颜色比较深，所以呢，它的就用小头，这样就不容易出错。因为颜色一太深，就会很容易把整幅画都毁了。先在鼻头这儿加一点阴影，然后是眼睛下面，最后再把头发还有脸颊两侧的阴影加上。脖子的也加一点点。好，然后呢，脸的颜色就涂138号来加一下脸颊腮红的颜色。它这个是偏紫调的粉，所以涂出来也会比较自然。也是用粗头，轻轻的。我习惯再用9号色给它叠加一层，因为也是颜色会稍微深一点，深色我们都是用小头，不容易出错。它这个会有一点点荧光的感觉，所以整个人的脸出来就是比较亮的。最后就是嘴巴的颜色，嘴巴的话，我用的是11号和22号，就是22号来打底，然后再用它来加深阴影部分。最后的就是11号色。然后呢，这一幅画就完成了。